拿你的猫给大家看。慧文讲讲话啊，这只猫喜不喜欢？啊？可以录音啊。你跟你的新儿子有什么感觉？小虎啊，小虎就像小 baby 啊。表妹，你拿那只给我拍一下好不好？对对对，拿给我拍。表妹，你要这样后退一点，这样我看不到那只猫。表妹，你要后退一点，不是你要往后。表妹表妹可以让它不动吗？你摸摸它，你可以摸摸它的那个下巴，让它安。这样会一直动啊。哪一只？你大概两只在一起。今天先去买东西回来准备。哇，好可爱哦！有啊，有两只猫都有照到啊。而且母猫都会帮他们舔。好可爱哦！我觉得小孩子那一种，小孩子，对知道。可不可以让他头翻过来，宝贝？这只比较好看啊。对，你把他头翻过来。那怎么看见？这只比较可爱。看眼睛吧，如果它是公的话，以后可以跟那一结扎了。慧文，这早上回去你可以看啊，再照一下。他头都看不到。它叫什么名字？小虎啊，或是小 baby 啊。小虎不够可爱。那叫文儿好了。你看为什么一直退后？它是母猫。你都不能抓住它。那你是东西给人家分还是自己的？自己在家里。啾。它自己生哦。一般自己生，在家自己生，有些母猫啊，如果你动它会生。慧文，你回去可以看它，小朋友，这只小朋友。哪一只不是？这只小朋友啊，它很像小朋友。它发抖。小朋友。慧文的小虎哎。看一下小虎。有人要我就还有人要我跟他说，前几天还有人问，而且我跟他说，不是我们今天幸好我刚才打电话，他说可是都没有这个可爱，我觉得他比较。对，他像小朋友，像小孩。他头大大的，而且他跟我们家阿呆好像那只，但阿呆脸比较扁。他这个脸是扁。那白的脸都很淡，那出这样的整个头都带进去吃。你帮我摸他那个好不好？让他叫一下。这样很难让我哦，他好爽哦。他很喜欢跟着。哇，他这样好舒服哦。有没有学过？哦，志明他就不爽了，真的。志明，你看他把头翻过去，要不要你？对啊，我摸看看啊，他好像要睡觉嘞。哦，这个好 Q 哦。等等摸一下下巴，好 Q 哦。我不知道猫会这么可爱。大概需要时间再来玩这个电脑。很好玩哦。哇，好可爱！那照一下妈妈在哪里？他妈是白色还是那个？哎，照叔叔，他是他叔叔。母的好不好？啊，赵阿姨啊。他不会讨厌我，你看。阿姨叫一下，阿姨。没有说我们家阿呆真的。这只是阿姨哦。哎，妈妈在那边啊。
那不是妈妈，她不是妈妈。啊？结果母亲还没在啊？那母亲呢？是你们上面才生的。母亲在休息就对了，坐月子就对了。那这样长大一个生日。哇，你们家那么多猫啊？我以为是妈妈哎。妈妈同一个爸爸。哦，所以你们也很喜欢猫。我有跟你说。后来那你就那我什么时候可以带它？等它会吃的以后就。主人的喜悦。再过一个星期。变瘦又有喜获麟儿的感觉，真的啊。会往后站一点啊，会往后站一点，我知道你的身材好。会很赚到。那钱的话，我先没关系啊。有没有猫嘞？你的手上的猫嘞？没有啊。要抱大猫，大猫。阿姨叫一下阿姨。小阿姨。你的猫超可爱。啊？谁？哇。对啊。真的吗？再了解一下子。她叫彩虹啊，她叫小龙女。来，小龙女笑一下。来，表妹笑一下。彩虹。哪一只？我发。小红，你说哪一只？白的特别小，那两只是先生下。啊，对，大黄的。第一次就生那一只黄的。那你知道它在这里生吗？对呀，在那边盖起来了。可是你们这个很厉害，因为你们都没有。阿姨，你看，这是阿姨。你看它玩尾巴。哎，阿姨玩尾巴。你家的猫会这样子吗？会啊，但后来它咬开它以后就。因为咬到自己很痛的。你确定吗？真的是它有痛的感觉。哦，好可爱哦。志明笑一下，有没有做爸爸的感觉？猫妈第一次做妈妈的感觉怎么样？比较顽皮而已。那还困早。对啊。那这边电话。我们家我之前也给我们家猫学479-712-3，可现在2只黄香，你这是它的吗？黄香比暗棍香，因为我们家猫有点高级。